On January 3, a terrorist had killed more than 100 people and wounded about 200 persons. At commemoration ceremony of General Qasem Soleimani in the city of Kerman, what's the comment of Chinese government in this regard? Thank you very much. 中方对伊朗东南部科尔曼省发生严重恐怖袭击事件并造成重大人员伤亡深感震惊。我们对遇难者表示深切哀悼，向伤者和遇难者家属表示诚挚慰问。中方反对一切形式的恐怖主义，强烈谴责恐怖袭击行为，坚定支持伊朗维护国家安全稳定的努力。发言人好，总台央视中文国际频道记者提问。 在刚刚过去的2024年，世界经济克服新冠疫情影响，实现了缓慢复苏，中国在亚太和全球经济增长中发挥了重要的作用。想请问您，中方对2024年中国经济对全球经济贡献有何期待？谢谢。过去一年，中国经济顶住外部压力，持续回升向好，高质量发展扎实推进。相关国际机构预测，2024年中国全年经济增长5.2%左右，增速在全球主要经济体当中保持领先。 仍是全球增长的最大引擎。全国粮食生产20年峰，总产量连续9年稳定在1.3万亿斤以上，再创历史新高。有媒体预测，中国2023年汽车出口量将超过日本，首次跃居世界第一。在刚刚过去的元旦假期，中国国内旅游出游1.35亿人次，按可比口径，较2019年同期增长9.4%。 实现国内旅游收入797.37亿元，较2019年同期增长5.6%。中国超大规模市场的内需潜能不断释放。事实证明，中国经济稳中向好，长期向好的基本面没有改变。国际社会看好今年中国经济的信心不断增强。国际货币基金组织驻华首席代表预测，中国经济2024年将保持良好增长。 并为全球经济增长贡献1%的动能。英国经济学人智库等预计，2024年中国经济基本面将更加稳固。美国战略与国际问题研究中心等机构认为，中国电动汽车电池、电子产品、矿产等出口强劲，不少产业全球竞争力领先。很多媒体、国际媒体评论称，中国经济体量巨大，产业生态成熟，中产阶级不断壮大，是外国投资者无法割舍的市场。 新的一年，中国将全面贯彻新发展理念，加快构建新发展格局，推动高质量发展，继续发挥创新动力强、市场广阔、基础设施完善、产业链完整以及人力资源丰富且质量高等优势，扩大高水平对外开放，继续放宽市场准入，持续建设市场化、法治化、国际化一流营商环境，与世界共享中国式现代化带来的新机遇。 中国将继续成为拉动世界经济增长的重要引擎，为充满不确定性的全球经济带来确定性和正能量。Thank you. Question from AFP. There were media reports yesterday that an artillery shell crossed from Myanmar into the Chinese town of Nansan in Yunnan province, where it exploded, causing injuries to multiple people. Can you provide any more details about this incident? Were there Chinese casualties, and if so, how many? 中方高度关注缅北冲突态势，对武装冲突造成中方人员伤亡表示强烈不满，已向有关方面提出严正交涉。中方在此要求缅北冲突各方立即停火止战，采取切实措施，避免再次发生危害中缅边境安宁和中方人员生命财产安全的恶性事件。中方将采取必要措施，维护本国公民生命和财产安全。 环球时报提问：据报道，巴基斯坦前财政部长外交部长总理国家安全与外交事务顾问萨尔卡吉阿齐兹1月20日在伊斯兰堡逝世，他对中国非常友好。请问中方对他的逝世有何评价？谢谢。阿齐兹先生是巴基斯坦资深政治家、战略家和经济专家，是中国人民的老朋友、好朋友。他生前长期致力于巴基斯坦的富强，竭尽全力充满热情地推动中巴关系发展。
为中巴友好合作，特别是中巴经济走廊启动和建设做出突出贡献。我们对阿齐兹先生逝世表示深切哀悼，向他的家属表示诚挚慰问。谢谢发言人。路透社提问，美国与十个其他国家，其中包括澳大利亚、加拿大、德国、日本，昨天发表联合声明，敦促也门胡塞武装立刻停止在红海的攻击。请问中方为什么没有加入声明谴责胡塞武装？谢谢。红海水域是重要的国际货物和能源贸易通道，维护该地区安全稳定符合国际社会的共同利益。中方一贯主张维护国际水道安全，反对袭扰民用船只。我们认为各方都应为维护红海水域航道安全发挥建设性负责任作用。Thank you. Another from AFP. China's military said it has been conducting patrols in the South China Sea yesterday and today. This coincides with joint naval drills held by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 Philippines. Could you describe the Chinese patrols, such as their precise location and main goals? Thank you. 非美在南海开展以炫耀武力为目的的军事挑衅活动，不利于管控海上局势和涉海争端。我们敦促相关国家停止不负责任的举动，切实尊重地区国家维护南海和平稳定的努力。中方将继续坚定维护自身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积极维护本地区和平与安宁。谢发言人。香港中评社记者提问，据报道，多名中国留学生近期入境美国时遭到长时间盘查，并被检查手机、电脑等随身电子设备，一些学生的签证被注销，并被告知五年内不得入境美国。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谢谢。长期以来，美方出于政治目的，对持合法有效证件和签证的中国赴美留学生滥施打压迫害，动辄盘查、关押、逼供、诱导甚至遣返。近几个月来，每月均有数十名包括留学生在内的中方赴美人员被美方强制遣返。美方的做法是典型的选择性、歧视性、政治性执法，中方对此强烈不满，坚决反对。美国自诩开放包容和学术自由，却错误制定并颁布实施第10043号行政令，滥用国家安全概念，将学术研究政治化、武器化，一再对中国赴美学生实施盘查、滋扰、遣返，严重损害中国留学人员合法权益，严重毒化两国人文交流氛围，严重违反两国元首关于加强和便利两国人文交流的共识，同中美两国人民开展友好交流的共同愿望背道而驰。中方敦促美方将欢迎中国留学生的表态落到实处，撤销错误的第10043号行政令，停止以国家安全为借口打压限制中国赴美留学人员，切实保障中国在美学者学生安全和合法权益，以实际行动兑现支持和便利中美人文交流和人员往来的承诺。中方将继续采取必要措施，坚决维护中国公民合法权益，也提醒赴美留学人员谨记相关风险。I think you just wanted to follow up on the artillery shells from Myanmar and wanted to confirm that the casualties, that there have been casualties from artillery shells coming from Myanmar in Yunnan. And also just wanted to ask again if we have a number for the number of casualties. Thank you. 我刚才已经回答了相关的问题，没有需要补充的信息。下一个问题。还有其他的问题吗？没有的话，今天的记者会到此结束，谢谢大家。